大家平安。这是我要来念个人历练。个人郑州翠玉，伊出世伫主后1941年，也就是民国30年3月初5。伊的爸母是周燕仪、陈珠，这是伊的亲生爸母。周燕秀、贾来好，也就是伊的养爸母，嘛是伊的三伯三母。个人伫5岁3，因为伊的师母因为破病来过身，伊的第三阿母真介意伊，所以就接纳伊，将伊家伊当作家己的查某囝来养饲，甲疼惜伊。伫当时，周燕全牧师伫冈山教会咧牧会，迄当阵伊就介绍伊的三兄三嫂，也就是周燕秀夫妇，因来到伫美德开设保修眼科诊所。个人伊对着伊的养爸母来到美德，伊就伫美德教会伫遐礼拜，嘛参加伫教会团契6种活动的侍奉。个人伊对伊的养爸母，伊曾经住过河美、南投的赤水、台北的石牌，最后来到伫美德定居。伊也捌伫赤水、石牌、美德等伫当地所开设的眼科诊所，来伫遐做药局生甲医疗协助的人员。所以，阮的牧师娘伊真贤，甲人洗目睭，也因为伊收入低，甚至遐的经济较歹，也是伫阮教会侪人目睭的需要，拢会去出互伊来服侍。才着安尼，阮的曾牧师娘伫遐真关心伫人。伫少年的时，个人就伫美德教会，甲伊的先生就是阮所敬听阮曾平阳牧师。伫少年的时，就来参加圣歌队的献诗，甲各种的活动。后来经过文安教会迄当时一个南美团传道师，也就是文安教会的第1任的传道师。因为伊嘛真疼惜个人，所以个人就来认做干妈。经过即个南美团传道师的介绍，伫遐来促成即层的婚事。双方的家长马上就同意，所以伫民国54年4月21日，伊就甲曾平祥，也是当时伫南神咧读新学院做新学生的曾平祥来订婚。迄当阵，阮的牧师就问阮的周翠玉牧师娘，伫遐讲，叫我爱食苦哦。总是阮的牧师娘甲讲，我毋惊食苦。也亲像安尼，就亲像阮牧师拄则所讲的，伊就开始学琴学指挥伫遐带阮来献诗才来服侍。伫遐伊当时因2人就是由南庆和传道师，伫当时是美德教会的传道先生，伫遐来主持迄个订婚的礼仪。伫去年，也就是民国55年7月19日的时，伫文安教会，伊第1间的礼拜堂，现在已经是重新来拆掉重启吼。因嘛是第1对来进入伫圣殿结婚的新人。伊是伫对是由潘崇吉牧师来替因证婚，伊是因夫妇就开始过着三听献身的生活。伫今年，因结婚拄是49周年。个人伊结婚了后，育有2个查某囝，2个后生。伫迄个当时物资真欠缺的时代，阮的牧师娘真认真伫遐教导遮个细囝。伊伫迄当中嘛经历着上帝恩典教育因。伊的大汉查某囝上音。是阳明医学院来毕业，嘛通过高考。伊即马伫迄个台北英总伫遐就职。伊的大囝婿是何振利，
已经对企业界来退休，伫遐来照顾家庭，育有3人，就是福民、福佑、福用。对安尼开始，牧师娘开始做阿嬷。第2查某囝是上真，伫台北辛亥国小来教册，淡江大学了后，伊读嘉义的师院毕业。伊的第2囝婿柯鸿清伫台北台电总公司来服务，育有2个查某囝，玉欣甲玉梅。伫伊的大汉后生是上期，在伊毕业了后，上帝来紧调，互伊进入伫南神来受造就，献心伫迄个福音的工作。伫现主时，伊的大新妇叶莹平平正做牧师，因夫妇伫县中教会伫遐来牧会，育有2个查某囝，主燕甲主玲。伊的细汉后生上伟读国立体育学院运动保健系了后，嘛是受警调、受呼调来进入伫迄个南神来受装备。毕业了后，受派来到伫南投乐国教会伫遐牧会，而且甲教会的姊妹张雅芬来结婚，2人献心伫福音的事工。个人伊一生甲先生，就是阮曾牧师做伙服侍伫阮的教会，拢总是33年。伫伊的信仰甲生活的当中，有先生，有囝。查某囝内外孙育有17人，伫即内面其中牧师就有4位。个人生活伫温暖佮充满疼的一个家庭当中。而且我要来补充，阮的牧师娘真正是，亲像阮一个老母一般样，是一个属灵的老母。伊因为信基督的缘故，所以伊用伊的生命来影响生命。伫阮的牧师娘，我看见伊真大的特点，就是伊敬大疼细。阮的牧师妈，真正人咧老毋知影，但是我看见阮的牧师娘，伊总是真有耐心、真有疼心伫遐面对伊的时代。疼细就是，我嘛诚做伊的后辈。阮有机会到伊的厝内时，阮的曾牧师娘，伊就是真好款待。伊啊双胞一项一项伫遐摕出来安尼招待阮，伫迄当中，阮真正感受到一个疼阮即款遮尔亲像老母的一个长辈。倒来就是牧师有讲到，伊逐暝拢按阮曾牧师一个祈祷的名单，其实我嘛曾经伫迄个名单内面，伊会去找迄个需要祈祷的羊，然后伊看见即个羊渐渐得到徛在的时，伊就搁去找迄个较需要的。这是我对我曾牧师看，甲阮的牧师娘即款为着灵魂祈祷迄款每一暗迄款的献上。第3，阮的曾牧师娘伊积极的学习。你敢知伊6、70岁，我相信迄个电脑啊，搁真对着呢会较学的人，但是我伫阮曾牧师娘的身上看见迄个学习，伊愿意，伊接纳这个新的，然后上网，然后来伫迄当中哦，对我来讲嘛是一个真好的激励甲学习。第4就是阮的曾牧师娘，伊服侍人就亲像服侍主一般样，伊无看人，伊若是单单讲即个人的需要的时，伊就将遮个关怀、遮个需要实践伫迄个人、迄个需要人灵魂的内面。而且我要来说者，就是个人伊的生前已经嘛将伊的生母迁徙来到夫妇迁徙伫永安教会阮的梦的当中，而且伊因为安尼来心满意足，嘛更较一步来体会到伊的父母对伊的疼。个人伫旧年因为排便袂顺，所以伊的囝爱伊去检查，发现的是是大肠癌。因为儿女的好心爱伊做化疗，望会当早一日来得到医治，身体搁再较勇健，会当加活几年。伫即个治疗当中，阮的曾牧师娘伊就听伫上帝的声甲伊讲，
你的病已经全好啦。但是伊安尼甲医生讲的是，医生无相信，要爱伊继续来治疗，而且佫要爱开刀。其实伊伫检查了后，伊佫追踪的是伊的癌细胞是一个指数佫第3，所以医生真疼惜伊，伊就建议伊讲爱继续来治疗。但是事实上，阮的吴师娘已经14摆的化疗，伫迄个过程伊受真济的身体上的艰苦。但是伊当伊安尼咧想，安尼咧听着上帝声时，阮吴师娘伫尾期，实际上伊看起来身体好像就真健康，嘛亲像一尾活灵一般样，伊就倒来厝休困。伊嘛家己伫遐督促家己伫遐运动，因为阮教会礼拜一有一个相连的活动，通常伊来拢会。阮会分组，但是我著看阮所见吴师娘的身影，伊就做啊一直踅阮的教会，好亲像嘛是咧祈祷，嘛是咧训练伊的体能安尼。但是伫今年5月初4，伊还阁真欢喜伫遐参加高雄中会牧团会，因为要庆祝妈妈节的大聚餐。伫迄当中，同工真济拢看着伊，嘛是非常的欢喜。但是毋知影，伫迄5月初5日下昼下晡4、5点的时阵，嘛是伫伊准备行路运动的时阵，伫4点30分左右，伊就来跋倒。伫几分钟了后，伊就昏迷不醒，嘛是伫足短的时间内底紧急来送医急救。经过87天的昏迷，伊拢毋捌醒过，但是伊的面色真好。无有痛苦，好亲像是咧休困一般样。伫即个期间，阮的曾牧师伊的囝儿拢伫伊的身边探视，伫遐帮伊按摩。但是伫7月30日暗时8点30分，蒙主温调安息主怀，伊的享年是75岁。而且嘛要感谢殷总、张医师、海总、王医师、林医师，因伫这段期间尽力的急救甲治疗，援助会当来守护这个医疗团队。但伫这个住院的期间，回想着上帝所加天87日的恩典，嘛互家属甲这个囝儿会当来见阮吴师娘的面，是何等的宝贵，嘛真珍惜。而且嘛接受着咱各位牧长、长职、兄弟姊妹的关心甲疼惜，而且阮嘛相信个人拢知影，嘛互阮会当感受着，嘛经历着亲情、疼心是何等的好，何等的温暖。感谢各位也愿主祝福，甲上帝的信心来安慰着个人甲咱为主的心。以上。
主，乖，来，主持来，主。1、2、3。哦，好，这个卡片，吕布师娘，生日快乐！哦，生日快乐！卡片，这好漂亮，爱心的语言，爱心。还有葡萄牙文的吗？不是葡萄牙文。牧师喜欢的黄梅调。啊，黄梅调是那个，哥哥请起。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生日快乐！谢谢。这是阮青年代表的礼物，要送给你。哦，谢谢啊！哦，啊无啊，铺上网络。在这个地球上有一个小小岛，它的名字叫做台湾。每次我想到它，我就有安全感，因为它是我们的家。这里有绿地和蓝天。这里有上帝的祝福，这里有我们共同的回忆，这里是我们最深爱的土地。台湾，我爱你，不分族群。手牵着手一起前进，我的心直到永远都属于你，我的土地台在这个地球上有一个小小岛，它的名字叫做台湾。每次我想到它，我就有安全感，因为它是我们的家。这里有绿地和蓝天，这里有上帝的祝福，这里有我们共同的回忆。